云林斗六云科大校园周围一直延伸到太平老街，有着许多的古早味及特色小吃。这次长征带各位来品尝木火肉粽。木火肉粽原在斗六的西市，这里非常热闹，卖着各式各样的食材。去年中山路381号也开了一家木火肉粽的分店，老板是第3代的张志豪先生。店中最值得品尝的当然是肉粽跟卤肉饭。为什么叫木火肉粽呢？我们请老板来介绍一下木火肉粽的历史。叫木火呢，是因为用我阿公的名字木火张木火，他去叫木火这样子。现代人饮食需求跟以前人不一样，所以我基本上有做一些改变。那有家里人说风味比以前阿公的更好，因为我会用一些比较好的材料，干贝粉啊，那像日本料理专用的味淋去取代味精，这样子我觉得对于现在人健康观念比较好。食材呢，其实我们去找了很多，像香菇呢是去台中新社找来的，花生呢，云林县产花生的地方大概就是土库啦，那边因为耍得那个花生比较好吃。这次品尝的时间是礼拜6中午，最主要都是附近的学生居多。我们来听听看他们怎么说。我觉得就是它的味道就是感觉很棒，然后就是它感觉吃起来的东西都很新鲜。你在吃它每一口的时候，你就感觉到它的东西就是用料非常实在这样。老板的衣服都是汗水，这工作说实在非常辛苦。不过有一个原因让老板就是因为这样才会坚持用料，让大家都可以吃到这样的口味。那其实，在之前煮肉粽在学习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很辛苦，就是挫折很多，因为有一些技术性的问题，他们以前没有传承下来，所以我过得很辛苦。但是呢，辛苦归辛苦，大家要放弃的时候呢，就会有客人会赞美你说：“哦，你们粽子真好吃。”有几个客人是我听过，我觉得最感动的是一位年轻人，当他阿嬷过世了之后，他就没有再吃过这样子味道的粽子。那我们的东西并不是说很华丽，但是我们的东西用得很扎实。对，那也许是这一份扎实，让人家觉得有乡愁的味道吧。对啊，乡愁不见得是非常豪华，但是乡愁可能是最美的。对。听到老板这一席话，说实在令人非常的感动。相信有老板的坚持，提供离家在外的人有一种令人思念家乡浓浓的古早味。当然，各位如果有机会来到斗六，可以来中山路品尝记忆中的好味道。